这一张纸条的人到底是谁，怎么厉害哦？这个人怎么会被他埋到，他也知道。那么有一天，一只老鼠会从他的前面跑过去，他也知道。那么他会把这个枕头去丢这只老鼠，他也知道。那么写这一张纸条的人莫非是神仙哦？他这样想。可是呢，事实又摆在眼前哦，所以上方点先生他就决心的。
是要甲恁来毋啦？不能放宗教。啊，男人是要吃假的，是要也要吃啦。那么朱熹他提了这个上进心，好，那么后天那天除非听他上堂不好。不会，他袂歹。他若要死，若要用买命啦，啊，人伊上来呀啦。好的地方重新录。Oh.
就脸书当中的这个大学跟中庸、哦、这两本非常非常的重要，这两本书就是正修本书当中的一个开端、哦、那么宋朝时代的这个朱熹还有引用了他的老师、哦、陈颐跟陈浩在大学跟中庸这两本书有写的这个大警训，脚已经搬出去搬在清陵王公庙同济宫南边大红礼活动中心在一楼，中华民国101年2月27号礼拜一开始，都是礼拜一晚上8点到10点。
DHU49200，小老鼠yahoo.com.tw 联络一下。欢迎智慧交流啊。其他的商场也有他们的特殊的地方。
把科学的钥匙，好，那么宇宙书呢，就是提到易经呢，啊，它可以扭开宇宙之门，啊，宇宙天地万物的生存也是以易为书，把易跟宇宙经，而且跟的是天公天的代表呢，啊，所以孔夫子在叙事传。叫一天定准，啊，不能离合天地之道。那么其道之道，无不报，其动自神，不准。这一句话就是受老师那个朱熹所说的。啊，我们知道朱熹有写一本啊《说一本地嘛，对不对？其道之道而无不报，就是提到道，它化之则理就可。那么简之者退场以避，啊，其用自神而无不存，啊，它的用呢可以达到自神之境界。那么自神就是在《心传》的第九章，啊，第四节有提到，啊，亦无私也，无为也，其两不动，然后最终，啊，非天下自神。俗人以一词，啊，就是提到了那个自神的境界，啊，那么他们无所不观，无所不准，啊，第二种呢，清净手观金王，易经为清净之手观金之王，那么这一句话是后来的人把它加入进去的，那么确实也是，啊，我们的终极版的课程，我们研究到。好，我们会跟这举好几个例子，好，比如说啊，儒体的第一篇《邪而篇》，啊，邪而实行之，不以业夫有反自远方来为乐夫，啊，忍不知而为贵君之夫，啊，以及不食以学以可有大祸，或者是呢，西南得本，东北上本，或者是为学之以为道之时，啊。这都从《易经》的角度可以去了解，啊，《易经》可以去贯通三教的经典，可以去贯通五教的经典，啊，所以才被人家称为千经之首，万经之王而不为过。洁净经纬之邪术，啊，洁净经纬，这个洁净呢，就是修整的意思，啊。我们人生要自我修的，好，如果我们刚才研究的那个河洛的真谛，对不对？我们要了解我们人生都有阳五行跟阴五行，阳五行就是五元跟五德，好，阴五行就是五物跟五行，它合而为一，互相的深刻自好，好，那么我们要怎么样的去透过那个阳五行跟阴五行当中呢，在我们人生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去把它呢啊修正，啊，这叫做修正，啊，也就是捷径，啊，然后呢，我们达到精益求精，啊，那么易经它是一种学术，啊，那么易经是中国学术思想的根源，文化的枢纽。那么易经不是只有学术，它还是一种哲学，啊，易经是一种哲学，啊，易经是一种艺术，啊，比如说易经的形象之道就属于哲学部分，易经的卜筮，啊，就是一种艺术，啊，我们知道大甲装卦根，啊，就是用天干地支撞到日支卦三百八十四爻里面，动一个没有，少一个没有，刚刚好，啊，而且呢，啊，这个卜筮呢，它是一条卜符，假设，啊，假设我们在人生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都非常的顺利，啊，都不用到股市，而我们的亲朋好友也
Thank you.
这是一种启示，我们每一个人要自我。
Thank you.